果说今天呢，我们要飞到比如说洛杉矶的 downtown， 那我们呢要距离这个最高的楼呢，在它上面的1000尺，在它旁边的2000尺，我们不能靠近这个范围，对，我们不能靠近这个范围。那比如说是一般的平房的话呢，我们要在它离它方圆500尺。那车子的话也是一样，500尺，人500尺，然后船呢也是500尺。那当我们飞高山的时候呢，我们要距离这个山顶呢，我们要有2000尺，这个是我们的安全高度。塔台呢，它有雷达，它可以看得到所有的飞机在哪个方向，然后哪个位置，哪个高度。那如果说这个机场没有塔台，或者是在某些训练空域的话呢，我们在做任何动作之前，我们都要做一个 clean turn， 意思就是净空的意思。对，然后我们要保证在我们这个高度，我们这个地方会不会有其他的飞机？那通常在训练空域的时候，我们都有一个 frequency， 就是有一个频率。那这个频率呢，大家在这一个范围里面呢，大家用这个频率来沟通。那说它在哪里，它的位置在哪里，然后它的高度在哪里。2台飞机如果说刚刚好这样子要撞过来的话呢，2台飞机都要往右转。对，比如说这样子，2台飞机都要往右转。这样子就不会撞到。那通常的话呢，我们呢，85%要看外面，我们常常要看外面，常常要看附近的飞机啊，或者是看到附近的鸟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基本上我们都是用眼睛看，然后呢，我们用无线电沟通。对，那塔台也会辅助。比如说呢，现在我们的 heading 就是我们的航向，比如说从0呢到179的话，意思就是我们现在是往东边飞。对。那往东边飞的话呢，我们要在单数的1000加500，对，单数比如说3500、5500、7500、9500。那如果说我们是往西边那边飞的话呢，就是双数的1000，4500、6500、8500这样子的飞行高度，所以就算飞一样的路线也不会相撞。